边，谷昌宝挥挥手，吹吹口哨，100公尺外的艳鸭马上急游过来。这段人与艳鸭的缘分始于7年前一次偶然。一开始2只，对啊，它就在这边游泳啊，游泳看到很漂亮。就一段时间没有人打扰它，它就在那边生蛋。再三叮咛我们得放轻脚步，别吓着了鸭宝宝。对生命的尊重与爱惜，其实背后有段伤心往事。那小只很可爱中间的，就把它翻过来催眠一下，结果放回去就死掉。看着它夭折，你想到那时候心情怎样？后来就不敢了。在谷昌宝细心照顾下，这群艳鸭已经繁衍了12代，还跟附近的白鹭鸶成了好朋友。守护天使优雅飞翔，与憨厚的鸭宝宝相映成趣。它有老花眼，那一只有老花眼，我丢鱼给它吃有没有？它还啄错地方。谷昌宝细数每只鸭宝宝的不同性格，被邻居戏称为鸭爸爸，也不以为意。你爱去哪？你爱去哪？你要去哪里？去哪？我来看鸭呗。来看鸭子啦！喂艳鸭如今成了谷昌宝每天必不可少的活动。夕阳余晖中，看着鸭宝宝自在悠游，再多的辛苦都烟消云散。爱去哪？爱去哪？